首先我们下载安装包，安装包下载地址在视频简介中查看。安装包下载好以后是个 DMG 的镜像文件，我们先打开这个镜像文件。镜像文件打开以后，我们这里有个安装包，双击运行它。跟着提示全部默认安装就可以了。这里输入一下自己电脑的开机密码，耐心等待安装。安装成功，现在呢，我们的软件就已经安装完成了。我们打开看一下。首次打开的时候提示要导入一个设置，我这里就跳过了。我们看一下激活信息 help， 然后这边有一个激活，可以看到我们的软件已经激活到2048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软件如何汉化。软件汉化非常简单，只需要设置一下就行了。我们打开这个设置，然后找到这个第一个，然后系统设置有个语言，我们把它设置成简体中文就行了。好，重启一下。可以看到我们的软件已经汉化完成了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。